日前 ASTO 的文彬和同公司的 Winky Minky 友情发生了放送事故，原本两人正要一起开直播与粉丝们见面，结果居然一个手滑播到 ASTO 还没公开的新歌，两人惊慌急忙跑去关掉音乐的模样让大家笑翻，友情也疯狂尖叫试图掩盖音乐。两人可爱又爆笑的行为让粉丝忍不住吐槽，友情根本是人间警报器。而这次放送事故处理方式可以说是前后辈两人合作无间呐。